最近有网友说我这些太阳能板带不动空调，那目前来看，我的空调是已经开启的，而且现在的电流功率达到了2600瓦左右。那目前这2块板子是没有接上去的，坏掉了啊，这个头已经拆下来了啊，就这8块板子。我们再看看这个实际的电流有多少啊？万用表已经打开了，那目前这个双波的和这2块是连到一根线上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不要觉得我这个线有点乱。但是它真的很省钱呢。我们再看看它的电流，这个不对，应该加到这个上面，达到了16安，大家能不能看到16安？目前来说是16安。我们再看看这2块单波，这2块单波是串到一起的，然后我中间加了个二极管，不知道它有没有降压。你看看它的，这个是13.3安，13安，它的标称也是13安，我记得。但是它还有这2块。这2块应该是大家非常关心的2块了吧？它已经碎成这样，而且有2个大洞。我们再看看它的电流，这2块这根线，我们看它的电流达到多少啊？目前这个电流大家能不能看得到？5安，看看正极，5.4安，5.4安啊，之前可以达到了9安的电流。那目前来说，有5到9安的电流，那么这个功率大家能觉得能有多少呢？有没有一半或者超出它的本身的功率的一半呢？我觉得这个太阳能板还可以再继续战斗几年，应该没有问题。那目前来说，这几块板子是没有问题的。你想啊，空调是多少？2000瓦，那制热棒的话2000瓦啊，2300瓦啊，这个东西是完全可以带起来的，而且到夏天制冷的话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我们再看看下面的控制器啊，它实际的功率能达到多少？现在控制器的电流是46安，而且我已经又加了一个500瓦的小太阳，然后46安。那目前这台控制器的最大电流允许最大电流是60安，60安的话，现在53伏等于没有什么太大的压降啊。我把小太阳给关掉，关掉之后它的电压就恢复正常了啊，57.6伏。这样的话，也就是说明了它的用电功率和它的发电功率啊，基本是持平的，没有什么问题的。那如果说夏天的话，它的功率会不会再增加呢？大家说一说，它夏天的话功率会不会再增加呢？